安排我们的陈升大哥跟我们美红大姐安排客厅的歌曲。旧情绵绵再相逢。好，来拍婆啊，谢谢，感谢，谢谢，感谢安排客高帅哥也美女，这不是阿阿某，大家好，阿阿某是让你看的。看调调，你好，大家午安，导播、摄影师，大家午安。几落年，犹原较想也是你，万般思念，梦也梦袂来。你像月也挂在天边，阮情魂也飘过千里。天的纷飞，使人也太心碎。在阮心里，阮若搁再会当揽着你，阮会珍惜你的水。多情的玫瑰，飘撇的蓝绿，一段旧情绵绵，在相逢的搁卡地。几落年，犹原较想也是你，万般思念，梦也梦袂来。你像月也挂在天边，阮像魂也飘过千里。天的纷飞，使人也太心碎。阮若搁再会当揽着你，阮会珍惜你的水。多情的玫瑰，飘撇的蓝绿，一段旧情绵绵，在相逢的搁卡地。在阮心里，阮若搁再会当揽着你，阮会珍惜你的水。多情的玫瑰，飘撇的蓝绿，一段旧情绵绵，在相逢的搁卡地。来，甲拍破歌嚟啦，旧情绵绵再相逢。陈大哥跟美红大姐，告帅哥，你们好，你好，你们好，陈大哥跟咱美红啊，哈。
两个翁仔某嘛吼，哎，对，对呀，结婚偌久咯哦，40几年啊， ，40几年啊，你看嘛， 40几年哦，哎，哇，愈久感情愈好。哎，真的呢，哈，老夫老妻啊，咱比如咱这种舞台造就很多夫妻啊，很恩爱，以前都很少讲话，什么不要说唱歌了。没有，较早拢是有啦，有讲话，迄拢是冤家啦，对啦，哎，拢搭喙唱讲的歌的机会冤真少。家，在厝里两个可能咧在唱歌无嘛，对不？啊，即嘛吼开始有这个舞台了后，开始哎，咱嘛来唱一下歌，唱什么歌？对吧？对吧？增加翁仔某感情愈来愈好。真的所以我嘛哎，常讲，在阮遮唱歌唱到尾，等我翁仔某去生一个囝。对啊，哎，你哪知？没讲谁哦，真的啊。没有在前，我们在这里非常感谢全道这个大舞台给我们这么好的一个机会，这么好的舞台，还有很棒的一个舞台，还有音响、音控，还有摄影师哦，都非常棒。对啊。还有那个还有很好的主持人，哎，都很棒。是啊。因为阮遮摄影师当偌忝，你话，要徛规工，一摆要徛3点钟久呢。你徛即摆大家拢软骹，拢坐涂骹，拢坐条，你看嘛，正经的无简单。来，播一下给翁仔某。谢谢大哥大姐啊，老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谢谢。很会唱歌，唱得很好哦。